为什么你的哮喘总是反复发作？你的哮喘药物真的吃对了吗？我先问问大家，你是不是有过这样的经历？明明按时吃药，但是稍微受点凉，闻点油烟，哮喘就犯了。晚上躺着躺着，突然胸口发紧，喘得上气不接下气，只能坐起来靠着墙才能稍微缓解。其实这很有可能不是病情有多顽固，而是我们的药从一开始就没有吃对。首先我们要明确一个关键点，哮喘药物可不是不舒服了才吃的急救药。很多人把哮喘药物当成退烧药那样，难受了才拿出来用，不难受往旁边一扔，这就大错特错。哮喘本质上是气道的慢性炎症，就像生锈的水管会慢慢堵塞一样，气道里面的炎症不控制，发作只会越来越频繁。现在临床上常用的哮喘药物分为2大类，第一类是沙利安醇这样的缓解药，喷了之后10分钟可以缓解憋气，但这只是暂时的扩张气管，治标不治本。另外一类是布地奈德这一类的控制药，需要长期规律使用，每天减少气道的炎症，从根本上减少发作。但是现实中超过60%的患者只是背着缓解药，把控制的激素药当成可有可无的反复发作的根源，其实就藏在这个地方。我再说一说用药方式的误区。不少人觉得吸入药不如口服药管用，哮喘的患者总是想吃胶囊吃片剂，这其实是用药方式的误区。哮喘的病变主要在气道，你的吸入剂可以直接把药输送到肺部，用量只有口服药物的几十分之一，副作用还很小。但是你要用吸入药的时候，一定要吸得够深，要深吸气，喷完之后还要憋气憋10秒钟，让药物充分在你的气道上皮发挥作用。我见过很多患者喷药的时候随便一吸就结束了，药物大多数在你的喉咙停留，不要说控制炎症了，还有可能导致你嗓子发痒发紧，反而导致病情加重。第二点比较容易忽视的问题，擅自减停药物剂量。有些朋友用了3个月控制药，觉得没有发作，自己就把药停了，结果1个月就再发作。你要知道，气道的炎症控制需要一定时间，医生通常需要病情制定3到6个月的治疗方案，就算期间完全没有症状，也要按疗程使用。复查的时候由医生来决定要不要调整剂量，不要随便停药。如果说你随便停，可能会导致你气管炎症卷土重来，下次发作甚至更严重。最后我想提醒大家，哮喘管理是一场持久战，药物是武器，但正确使用才是关键。如果你的哮喘总是反复，你不要急着先换医生换药换医院，你可以先按照我说的来调节一下，比如说控制药物是否每天规律使用，你的吸入方法是否正确，有没有自己随便停药，这些细节有没有做好。当然每个人的病情不同，用药有一定的区别，一定要遵医嘱定期复查。我希望我今天的内容可以帮助正在和哮喘抗争的朋友，记住科学用药，坚持管理，哮喘完全是可以被控制住的。